全就是比电视还好用。这台的话呢，如果你不用插电的状况下，充饱电的话呢，它可以使用到快3个小时哦。然后呢，它的这个手把可以360度的旋转调整，让你架高还是手提都不是问题。还有它的饱和度、清晰度跟亮度呢，非常的够，非常的明显，让我整个就是很像家里看电影一样哎，超好用的。而且这台最棒的地方哦，它就是可以当蓝牙喇叭使用的，喇叭的机哦是 3.1L 的哦，那边杜比音效要嘣嘣嘣就短掉，然后不会破音，关掉呢也可以当蓝牙喇叭使用哦，而且它还有那个自动对焦的功能啊，还有自动的荧幕识别啦，还有那个自动的避开障碍物，这台真正是有够巧的呢。它还有这件很多什么 Netflix 啊、迪士尼啦、YouTube 啦，它的那个遥控器上面呢也会有自动的快捷键，让你在里面呢很多 APP 你都可以使用哦。所以呢，它这台真的是我太晚认识你了，宝贝儿啊！它的整体画质呢还有到550的流畅4K 画质嘞。有这台之后，我都不想要看我家的电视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整个就是爱上这台投影机了。电视一台好几万块呢，好贵呢。所以大家真的要买这台，有它之后你真的会爱上它。如果你家没有适合的高度还有白墙的话，你可以另外购买支架，还有它的投影布幕哦。像这样子把投影机锁在支架上面，就非常的牢固了，完全不会乱动，非常的稳。